我最近迷上了发酵，我觉得这是一件特别有意思的事情。这算不算是一个特殊的爱好呢？这是我做的腐乳，这是正在发酵的固态酱油，这是豆瓣酱。然后我就租了一间工作室，这代价是不是有点大呀？现在谁还在家里制作发酵食物呢？几乎没有了吧。就拿酱油来说，自己做的酱油跟超市买的酱油完全不是一个味道，所以我也萌生了一个想法，想把我的爱好和我的专业结合，把发酵食物的原理、制作的过程和注意事项拍摄成视频，希望这种健康的饮食方式能够影响到更多的人。今天先教大家做一个很适合夏天喝的发酵冷饮吧，桂花酒酿芒果酸奶羹，这是我自己起的名字，名字有点长。第一步要先制作甜酒酿，甜酒酿的制作教程网上有很多，如果是初学者的话，按照这样的教程制作，大多数会失败，因为你还不知道甜酒酿的制作原理。发酵食物就是这么简单又复杂，每一种发酵食物都有不同的制作原理，掌握了一种不代表掌握了所有。我会把最详细的制作方法在视频中展现出来。我用了300克糯米，加水浸泡了5个小时，然后放在蒸锅上面蒸30分钟，中间浇凉水1到2次，目的是让上面的米也能充分吸收到水分，能熟得更均匀。这个很关键，蒸的时间不是绝对的，米的产地不一样，重量不一样，都决定了熟的时间。总之把糯米蒸得像平时吃的米饭一样就可以。没蒸熟的米饭会导致无法糊化，蒸过头的米饭会粘在一起，这2种情况对以后的发酵都没有好处。蒸好的米饭里面不会有白芯儿，晶莹剔透，不会粘在一起。这是有一次蒸的时间太长，米饭粘在了一起，根霉菌无法呼吸到空气，上面就长满了黑毛，没有酒味儿也没有甜味儿，只有米汤的味道。所以千万不要小看蒸的过程。然后把蒸好的米饭放在容器里摊凉，再次往米饭里补充水分，我是按照1:1的比例补充水分的。补充水分还能起到降温的目的，这个环节也很关键。加水的目的有2个，一个是给微生物提供营养，增加湿度，第二可以提高出酒率，水加多了会让里面没有空气，更不可能发酵。把温度降到30度以下，然后取1颗甜酒曲研磨成粉末，酒曲的用量不宜过多，否则酒酿会发酸。每个酒曲的性能不一样，按照说明按比例添加就可以。降温很关键，温度降下来就不会伤害到甜酒曲里的根霉菌，因为它是活性的，它是有生命的。温度过高会烫死根霉菌，更不能启动发酵了。然后就可以把米饭压平，中间按出一个酒窝，方便观察出酒的情况。用保鲜膜覆盖住，防止杂菌的进入。放置在25到28摄氏度没有阳光的地方发酵。避开阳光并不是什么玄学，是因为阳光中的紫外线有可能会灭掉一些有益的菌种。关于温度，我是在28度的地方发酵，32度以下其实都可以。12小时以后，根霉菌会大量繁殖，保鲜膜也开始膨胀，有少量的液体出现。24小时以后，已经开始出酒，能闻到淡淡的酒香味儿。米饭已经离开发酵容器，这时候有一些微酸的味道，说明还没有糖化完成，但是味道也很好。48小时以后，酸味已经消失，甜味中还有酒香，这样的状态就是正常的。密封继续发酵3到4天，这时候的酒酿味道更醇厚了。然后把芒果打成泥，再准备一些酸奶，酸奶可以是自己发酵的，也可以是购买超市的成品，我用的是自己发酵的。发酵酸奶很简单，用最普通的牛奶加一些酸奶菌粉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12个小时以后就是酸奶了。然后把酒酿、酸奶、
芒果分层放在杯里，一杯桂花酒酿芒果酸奶羹就做好了。满嘴都是酒香、花香、果香、乳香的味道，没想到味道是超级的棒。更没想到的是，酒酿芒果和酸奶放在一起以后，还在继续发酵，而且发酵出了非常独特的味道。这个状态说明它的活性非常强。如果用它当天然酵母做面包，会不会好吃呢？忘了加鸡蛋。用天然酵母发酵面粉，第一次会比较慢，25度的室温，我大概用了18个小时。没想到第一次做面包发面就发得这么好，那就简单的搞一个形状吧。那些好看的欧包，关键我也不会啊。很多食物都可以用来培养天然酵母，相比于工业酵母的单一菌种，天然酵母会产生多样化的香气和风味，营养也更加丰富。感兴趣的小伙伴赶紧尝试一下吧。